嗨，大家好，今天这一集我想要给大家讲解一下如何使用哈呀哈呀的飞鸟针来给我们的帽子做收针。这里呢，我使用的线材是 Cardiff 的羊绒线，这个色号呢是715，这个颜色是橘粉色的样子，我觉得非常的好看。那在我们正式开始之前呢，我就要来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flyer， 也就是飞鸟针。然后呢，它的针号呢是从 2.0 一直到 5.0 都有。针号比较小的呢，一般用来编织袜子啊，稍微大一点的号码呢，我们可以用来织袖子，或者呢是给我们的帽子的帽顶呢收针也可以使用得到。这款线我在织帽子的时候使用到的呢是4毫米的针，现在呢还没有下水清洗，它清洗完了之后，它的绒面呢会更加的丰富。我这里呢再从帽檐往上编织一顶帽子，使用到的工具呢是哈呀哈呀的可拆卸竹针，当然你用不锈钢的针也是一样的。使用的呢是4英寸的，4英寸的针头呢是10厘米，它所说的10厘米呢是从针尖一直到这个金属的这个部分大约是10厘米。4英寸的针呢可以组合出来一个大概针尖到针尖的距离是40厘米的这样子一个圆圈。这个40厘米呢，我们比较常用的是用来织我们比较宽大的袖子，还有就是领口，还有呢就是我们的帽子。帽子用40厘米呢非常的方便，大人小孩的帽子基本上都能织。那我从下往上，在这个地方呢，在帽顶这个地方要做减针，做完减针之后，我的针目呢会变得越来越少，那么我这个40厘米的环呢也会显得有一点点长了。这个时候呢，我们织帽顶呢有几种方法，第一种呢就是用双头棒针来收针，这是最常见的。还有呢就是换成长的环针，我之前呢也给大家录过这样子的视频，换成长的环针呢，用魔法圈织来给这个帽子收针。然后呢还有一种呢就是可以再换更短的环针，更短的环针呢就是针尖到针尖的距离大概只有23厘米，但是呢其实不大推荐更短的环针了，因为你再往上收，再往上收，大概收到这个还剩下20来针的时候，其实你是没有办法用超短环针的。超短环针最短也就是针尖到针尖是23厘米，其实这个帽顶呢你是没有办法一直用到底的。所以如果你想要帽顶一直都这样的收针一直收到顶的话呢，你可以使用双头棒针或者是魔法圈织。还有一种呢就是现在我给大家看的这个哈呀哈呀的飞鸟针。好，说这么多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如何使用这个针给这个帽子收针。那我要把所有的针目呢平均分配在这样子的2根针上，第3根针呢是我们等会儿要用来使用编织的针。我现在呢就来转移一下子，你可以大概的分一下，就是这个所有的针目大概的分成2份，然后其中的第1份呢，我们是要把它转移到我们的第1根针上。好，就按照这样子的方法，你的这个减针的标记记号扣的位置呢，暂时不要动它，因为你还需要它来提醒你在什么位置进行减针。好的，接下来呢，我就不演示了，大家等会儿看到后面这个部分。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已经差不多转移了1半的针目了，可以看一下是这个样子的。这1半的针目呢就在我这根针上，那么我这边呢还有另外的1半针目，这边的针目呢我就再拿出我刚才的第2根针，用同样的方式把另外一边的针目转移过来。好的，我全部都转移完了之后再来给大家看。现在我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把2边的针目1半放在第1根棒针上，另外1半呢放在第2根棒针上，然后我的针呢就彻底的给抽出来了。这是我刚才的4英寸的可拆卸环针，我把它放到一边去。接着呢，你拿出你的第3根针来，第3根针你再接着往下编织，当然我们往下编织的时候还是按照你的图解要求往下编织。这个呢其实跟我们织袖子的道理是相通的。再往下，那这个针头呢它是大概有 7.5厘米，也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3英寸。那我自己是比较喜欢捏针编织的，针头越短的呢，织女呢就是织的时候建议用捏针的方法呢会更好一些。然后我这个地方的减针的规律呢是在这个
头3针的时候要开始剪，剪完了之后呢，中间再织1针，记号扣挪一下，再织1针，然后这边呢用 SKP 把它挪一下。好的，我就是只是换了个工具，但是我编织的方法呢跟刚才还是一样的，要一直往下剪，剪到我们图解所要求的数据。看这个呢是在记号扣的前3针，这个地方就开始剪了，然后这个地方织一下，再织一下，再接着剪。好的，就按照这样子的方法把我们第1根棒针上的所有针目都织完。好，织完了之后呢，转过来翻过来，稍微调整一下，我们挪到这边来，接着呢再织另外一边的。大家在接口的这个位置呢可以稍微的拉紧一点点，然后呢再来织一个减针，再织一个下针。刚开始使用的时候可能有一点点不习惯，这个你要自己学着调整一下自己的手拿的姿势啊。有些织女是一拿上就非常顺手的，尤其是对于平时就是捏针的织女来讲的话呢，用起来应该是会更顺手一些。这个呢就是嗨呀嗨呀的飞鸟针，它的优点就是你用习惯了之后，你可以一直往下剪，可以剪到针目非常少的时候。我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我剪针完了之后呢，大概还剩下20针的样子。那么我现在就给它正常的收针。现在呢，我就按照一般帽子收口的方式，把所有的线圈全部都转移到我现在这根绳子上，应该是我现在的这根线上面。遇到你所编织的时候留下来的记号扣，我们把记号扣取掉就行。好，这边呢全部都转移过来了，稍微拉一下，放下，再转过来，再继续的把左边，也就是刚才的另外一边的这个针目呢，全部都转移一次。按照这样子的方法把它全部都转移好。现在我所有的线圈都转移到了我这根绳子上，把它给拉出来。这个时候大家收口一定要注意，你到底能拉多紧，取决于你这个线材的柔韧度。如果你这个线材是使劲拉都拉不断的话呢，那你就想拉多紧拉多紧。但如果你这个线材是用劲儿大了它就会断的话，那你在最后收口的时候一定要稍微小心一点点，这个劲儿呢要适当。像这个 Cardiff 的这个羊绒线呢，就是不能够用太大的劲儿。如果用太大的劲儿，你这个时候一下子给崩断了，那就后面的故事就比较长了。你收完了之后呢，可以在这个地方呢来回的穿一穿，好，用你自己的方式把这个口给它收好，然后把线头从这样穿进去，藏在我们的帽子的里面就行了。OK， 好了，今天这期就到这里了，希望大家呢就是对这个 Flyer 也就是飞鸟这个针呢有一定的了解啊。大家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呢，一定要去多尝试，然后找到自己捏针握针的方式。有些织女呢说自己也可以架虎口，它虎口呢就是稍微短一点点，你自己要去尝试一下，看怎么样子握针才会比较方便。然后这个呢可以用来织比较窄的袖口，还有一些帽子的顶部呀，还有一些玩偶的大裙子呀，这些东西呢都可以灵活使用的。OK， 那我们下期再见吧。